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来聊一个比较特殊的咳嗽，寒咳。这个寒咳也是非常常见的，占的比例也非常高。我们一般普通的咳嗽用上药以后3到7天基本上它就好了，但是寒咳就比较麻烦，也比较痛苦。为什么呢？它咳嗽的时间比较长，有的人咳嗽半个月，甚至有的人还咳嗽1个月，更有比较厉害的呢，咳嗽2个月，长时间的咳嗽。它还有一个特点是什么呢？咳起来呈喘咳样，就是呈喘息样咳嗽，咳起来就咳一阵子，时间比较长。还有一个就是夜间咳嗽，就这种寒咳容易表现为夜间咳嗽比较厉害，尤其是半夜的时候，甚至有的人都睡着都要咳醒，呈喘息样的咳嗽要咳醒。还有一个表现是什么呢？就是它的痰呈白色，或者说呈泡沫样，甚至有的人就是呈泡沫样的这种痰，这就属于寒咳。只要出现前面的3个表现里边的一个，它就可以判断为寒咳。寒咳我们一般怎么治疗呢？在临床上我最常用的一个方子就是《伤寒论》里边的小青龙汤。小青龙汤治疗寒咳的效果特别好，一般用上3副，顶多7副就能起到很好的改善作用。小青龙汤里边呢就有麻黄、桂枝、细辛、半夏、干姜，还有白芍和五味子这几个药呢，用起来一个是能够温肺化痰，还有一个呢就是能够化这个息的这种痰饮。当然也有的人就是寒咳，同时呢还有一点点的化热，就是说它的痰呢不是呈白色或者说泡沫样的。虽然说咳嗽时间比较长，夜间咳嗽比较厉害，但痰呢有时候还带一点点黄，这个呢就是寒还加一点点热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在用小青龙汤的时候就得注意了，就不能单纯的用小青龙汤，而是要在小青龙汤的基础上要加一味药，就是石膏，就是小青龙加石膏汤，治疗起来效果也特别好。这个小青龙汤我们一般是开成汤剂，就是自己回去煮，或者说颗粒剂自己买回去冲服。如果说有的人嫌这个煮药麻烦，也可以用小青龙颗粒的中成药啊，当然它还有一个剂型呢，是液体的，叫小青龙合剂，就是用小青龙颗粒或小青龙合剂都是可以的。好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然后呢，我有时间就尽量的回复大家。好，谢谢。